锵锵三人行，现在这个家辉呢越来越体会到做咱们嘉宾的好处，对吧？是吗？那真的是到什么地方，对吧？半夜走在街上都会有人扑上来，是吧？子东老师就说我们也有我们也有我们的狗仔队拍了家辉最近一段啊，到底什么、什么东西、咱们来看一下，看看就知道了。我现在来看你们表演了、再等一下，给你这个，来，手机帮你站下。等一下。你们还有没有真的放了。家辉那天是爬着出来的吗？我事到如今必须表白，他们以为我是窦文涛，结束后又说文涛好，替我问候家辉这样。妇女之友看出来了吧？姐姐们都是拿着份儿，姐姐们都是文艺工作者哈。脚还这么弯，小鲜肉啊，成了一次小鲜肉了。当然相对的，他们据说平均年龄69岁半。那我觉得，哎呦，看着像是38岁半啊。对，没错。可是那个非常看得出来啊，他们每个人都心头老路乱撞。哎，他们是哪个文工团呢？其实是深圳有个南山区哈、啊，很有意思啊。刚是开玩笑了，他们都年轻貌美啊，比我妈还年轻，基本上。这是夸人家骂人家。夸夸。你知道吗？这就是这个广州话叫谢云昌啊，就是。谢云昌。谢云昌的广州话就是。这是。那个刚跟姐妹们亲上过，回。头就开始人家给说人闲话。不是，我告诉你，其实背后啊，你不要眼睛，你们两个总是看到那些女的，看看那个男的、啊、我们看你啊。不是，有那个男的，我去那个男的是他们队长。对，可是是一个很有故事的，他是干嘛呢？逃港者，逃来香港。因为历史上哈、啊、有几波的逃港者嘛，大概40年代末期、50年代初一波，然后57一波，62年最高峰哈、啊。后来七，就算那怎么话题转掉了，怎么话题转掉了、很有意思啊。他改革开放之后，这个先生啊，你说他幸运也行，倒霉也行。他1979年从深圳下水跳海，游了4个钟头来到香港。我就问他，都改革开放，你来干嘛？他说我们没信心啊，当时不确定真的会改革开放。结果他们3个人游泳过来，只有他成功逃到香港，然后呢混了几年呢。被抓回去，抓回深圳，结果混到1986、87啊，他每天工作18个钟头，白天要工作，然后晚上当管理员睡在那边。87年被抓回来的，当年那两个成了亿万富豪，你知道吗？都借他，他两个被送回来嘛，乘着中国的整个改革开放的东风，他现在很懊恼，怎么自己跑去香港，几乎还住在公屋里了，六七八年没有地方住。这个故事啊，在北京不是当年心向美国，卖掉了自己在北京的房子几万美金是吧？到美国打工30年，开了个餐馆，回到家里一看，当年的邻居已经是亿万富翁。但是那个时候，他们就告诉我，曾经很多人游到这个屯门啊、天水围这一带，但是那些有一些游不过去的是第二天漂上来尸体，有很多机关枪打。那他们那很好玩啊，对，有个你是播的那。第一集里好像就反映过，当时这个以前他在改革开放以前必要性嘛、对，当时啊，在整个深圳的宝安县嘛，家家户户学游泳、练游泳，就是说，今天练游泳，明天家每户练游泳，所以你说小平老爷子啊就是这样，他去巡视过，看到徐啊都。跑去香港，然后跟
邓老爷子，我们怎么样放下边防什么什么，我们千古名句。他说就是我们政策的问题，不是增加警卫可以解决的，都要抓紧去那个干什么，加紧改革开放。对，多上人民名义的台词、啊、所以这个三十年河东三十年河西、啊、今天这个马家厚回去就被一群这个美女啊，嗯，对，这叫几乎活泼。哎，对对对，所以说咱们一看见这些个啊，这些姐姐妹妹们哈、啊嗯，这个咱们就感觉到，也不知道为什么，他们这个看来坚持跳舞啊，嗯，确实身材能够一直保持，嗯，对吧？嗯，对对，比你妈妈身材都好一些。哎，好太多了，我没摸过我妈妈，可是当时拍照是手是她的肩膀什么哈，觉得真的结实啊。所以呢，我就看见这个他们呢，我自然就想起广场舞了。哎，最近呢，我也有另一个，当然这个视频的主角呢，我也希望是家辉啊，就是可惜不是他，怎么就不是他呢？气死我了！这个年轻的家辉，是个年轻的家辉，爱打篮球的家辉。他呢在洛阳有个王城公园，那里边有个篮球场，年轻人要在那儿打篮球，是个公共的这个篮球场嘛。但是呢，每天大爷大妈在那儿跳广场舞，起了冲突，就是这段视频流了出来。就现在发现啊，其实是这个老人家动起手来更不含糊，你知道吗？老人家动，而且老人家都挺精的，你知道吗？那就是当时现场报称，至少有五个大爷大妈，而且其中有一个大爷像是练过拳击的，哇，连续出拳，不就是当时就是说报警，然后呢，这个年轻人这个送医院，但是在报警的同时，打人者也报警。你说老人家老江湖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打人者也报警。最后检查了一下，你没有什么伤嘛，对吧？然后最后反正派出所也来了，最后就是说本来就是医疗费谁给啊，本来老人家还坚持各赔各的，对吧？后来呢，这个派出所最后说你毕竟你是打人的，打人者给双方。那年轻的打不过啊，一看看那是群殴，你知道吧？你看看那是群殴。哎，你看，老人家在哪？少年家篮球家辉给打成这样，篮球家辉。不是，这里边也又引起了一个这个问题，就是这个大爷大妈广场舞公共场所还是公共篮球场？哎，这么一个问题。那大爷说，公共的地方谁都有权利啊。但是呢，孩子说呢，那这是篮球场，说你看见那有篮球网吗？那有篮球框吗？嗯。但是呢，大爷大妈说，我们天天跟上班似的，都在这跳啊。哎，这倒是哦。我们早就在这跳了。但照理说是篮球场，应该优先让人家打篮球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照理说是这样，对对啊，对啊，常识来说，对不对？可他们说我们没地方跳舞，那怎么办？你说这个事情怎么办？那看你啊，因为篮球场是打篮球，可是也没有说只供打篮球。对吧？像香港篮球场也有人在那边打羽毛球啊，也有啊，有人打太极拳啊。所以他严格来说，除非他牌子说只供打篮球，或者说打篮球优先，不然的话不一定是你先用啊，我们站着呢用啊。所以可能那些大叔大妈没有错的。然后所以可其实那个其实解决很简单嘛，当时那个小鲜肉就找管理员嘛，听说哎，我那个这次也是到处做采访，在香港才听他们说内地用这种篮球场还要付费的是吗？听说他们要，因为我带他们去我的老巢啊，内地有的地方上厕所也得交钱，上厕所是听说商营化了，都说要付费。那不管付不付费，应该是有那个管理员在那边的嘛，就打起来。就所以中国的问题很多时候呢，搞到这么复杂，你都不知道是为什么。听起来是很弱智的，就是因为你比如说你一个公共地方，它应该有个管理员吧？嗯，对。你管理员，你进去干这个活动的时候，你比如说你不能在这跳，他就应该阻拦你啊。嗯。你在这打应该或者碰见这种纠纷，他早就应该有个裁决啊。嗯。哎，很多时候我觉得就是置若罔闻，处于一种无人管辖的状态，然后呢造成侵占的事实，也不叫侵占了。所以为什么这个占有非常重要啊？
先占的就是你的，成了既成事实的就是你的。我们天天在这跳舞啊，你管有没有篮球框呢？那所以说，他说自古以来我们就在这里跳广场舞。所以中国有句老话叫一步二十五尺，不知从何说起。他就一个不合理的事实，如果已经哎，我就觉得你看香港哎，所以就是说你往好里说吧，就香港人确实都特别有往。坏里说，有时候我也挺烦的嘛，你知道吗？就忒爱投诉了，就是这种。还有人家家里，比如说天台上搞个什么什么违建呐、啊、什么的，就是哎，我觉得我就不会，就是你杀人放火，你强奸妇女，我投诉，我报警。说实在的，就是说，但是呢，你们家建搭了个小棚，我你像我看见了，我不管我想搭还是我不想搭，我都不会投诉你。真的，但是我发现好多港人，他们如此具有公德意识，特爱投诉。你这有一次，你知道我烦死了，就是我跟许克辉，我们当年住在黄埔花园，你记得黄埔花园楼群之间就有这个篮球场吗？好，他规定呢，晚上九点之后不能打篮球。我们小夫妻呢，不叫小夫妻，我们那时候过的是，反正特别就好的。许克辉啊，许克辉、鲁豫，这都是有名的故事。我们那时候都大陆青年嘛，都住在黄埔花园租房子住嘛。然后我跟许克辉就经常乱的，那个晚饭之后我们打球那天。本来是规定必须得仨人一起在才能玩呢，但是那天鲁豫出差了，所以只有我们俩玩一下。可乘之机。我们俩打篮球，我们从吃完晚饭从八点开始打，打的时间稍长了一点，哎，打到九点零五分呢，你知道吗？哦，俩警察就过来了，哎，你们这九点什么？你们这地方九点就不能打了。后来我断是了，咱们遵守着香港警察，那不打了，不打。后来我就说，我说你怎么知道我们在打呢？香港警察说让你投诉啊，好、啊。然后你看，我跟你说，我这个人对于对我有恶意的人呢、啊，极其敏感，就是千万人中，我跟你说，千万人中，我一眼就能看得出来。我当时我眼一瞥，啪，大概是在四五层楼上，镜头一转，黄埔花园那个像内园的那个都是有窗户的，我就看那么一香港人拿着电话，我说哎，你是有功德，可我怎么那么讨厌呢？就是，当然是我不对啊，我不对，香港人对，不是我的意思是说，你比如那天这个九龙仔那儿有个公园，我抱着一个小狗狗，我去，我就发现呢，他那边是那样的。首先牌子我没看见，香港有的公园是不准你抱着宠物进去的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呢，我没看见，但是我没看见这个牌子嘛，那么我就进去了，不知道。我这一进去，我就发现在香港干违法的事情、违规的事情之所以不可能，是因为你一走啊，就很多人就这么看着我。这香港人没什么好脸，对于这个违规的人，这。然后终于有一个人走过去啊，就香港人，所以我说你还得往好的方面理解他，他确实挺有功德。哎，一对老夫妻经过我了，又回头追上我说：“来进不进啊？你不会带虫吗，磊哥？你不会带狗进这个地方的？”好，我知道了。然后我就往外走。我往外走的时候，你是讲粤语，讲粤语的啊。我往外走的时候，警察已经来了。管理员，公园的管理员，这就我就说，所有的公共场地你是有管理员的，管理员又上来说，哎呀，我说我知道你没见过往外跑呢吗？他说不行啊，这个以后是不行的。你说的这个是对，我也有体会。你一旦有时候走错路啊，开车哈、啊，有一条线，比方说这条线是不能开的哈、啊，旁边很多车就给你打灯，跟你做事，说意思说你走错，其实跟他们没关系的。对不对？他可以开过，要我呢，人家走错，我你不迎头撞我，也不来提醒你啊。他们就马上来跟你说，你这条线不能这么走，什么？哦，你对对那情况不一样，你这就是你要提醒是善意的，对，是善意的。我就是讲好啊，对，我就讲这个公民意识好、啊。你不然你问我是不是普通话，这也不排除。有的时候我也能感觉到他们对你违规那个话说那个话那个意思啊，夹杂两句不咸不淡的这个普通话呀、啊、一定是包含着对内地人的那种瞧不上，你知道吗？你们什么都不懂，你们在这儿就侵犯我们香港，违反违规，也我也有时候也能感觉到。咱们去一下广告，锵锵三人行，还是从善意广告之后见。
家辉来讲讲。没有，我先讲子东说开车的例子哈，我觉得你也同意，那应该是善意嘛，会提醒。那我碰过好几次，就是那么巧，我开车，然后我的车爆胎啊，跑车也会爆胎哈，爆胎，三次吧，每一次从后面响安提醒我的都是老外，外国人，其他的不管这个华人，反正不是老外，不是白人呢。我说想安啊，我开着车，我的车原来爆胎，我不知道，我还感觉怎么车有点摇晃哈、然后呢，我还以为跑车嘛，开得快嘛，怎么觉得自己的车啪啪啪，我怎么今天特别能跑啊？这样，然后呢，后面的车想安，嘣嘣嘣嘣嘣，我还在照后镜来瞄他，觉得他干嘛？我开这么快，你还不满意啊？我又在跑快，他又想安。然后原来提醒我，后来他追上来说我车的爆胎，然后我三次都是谁提醒我呢？老外，外国人提醒我，叫好意啊，好心来提醒我、从来没有香港的司机啊会提醒我想安，哎，小心啊，危险啊，爆胎啊，没有，我就碰到这种情况。至于说你说什么什么那个人提醒你不能抱狗哈，大家动机不一样哈。可是我住在香港那么久，这几年我感觉有一种非常明显的叫违规恐惧症，或者说违规焦虑症，很怕自己违规、很怕别人违规。怎么说呢？比方说我去看电影排队买票，好，我试过这样，有时候不小心插了队，我不是故意的，那个人太多啊，很乱，我不晓得那个队的尾巴在哪里，哎，挤啊挤啊挤，顾跟我老婆聊天呢，插了队了，那别人呢，每个人凶的要死，非常凶啊，干嘛排队，是，然后呢，我又比以前的加倍的恐惧，不好意思，我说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真的不是故意违规的，唯恐别人觉得我违规没文明这样哈。我观察到好多经常是这样。对、家辉，这一点咱俩真是、我与心有戚戚焉、就是这里边有一个需要一个很微妙的分辨啊，就是。我就觉得就是说句俗话讲，就是得理不饶人。我怎么就觉得对别人违反了规矩，你去指出别人不守规矩并没有错啊。其实我在英国也碰见过这样的人，就是很，你同样都是老外，比如说有的时候未见得是人家故意不排队，可能没看见这个队的尾巴在什么地方。你指出别人违规的时候，其实也有个善恶意之分的。有的人是善意告诉你你应该排队，有的人呢，我就觉得有的香港人真的就是，他是那种得理不饶人，可逮着我机会可以啐啐你了，你知道吗？他是那么一种劲头，你知道吗？有时候香港都这样啊，你谁来谁来谁来，你知道吗？你就想起周星驰的电影，是一种幸灾乐祸，我可逮着你了。就而且这个里边我再发挥一步，就是我在香港这么多年，就是我有时候发现香港的这个事业哈，做事业的人，有一位老香港也跟我讲，我觉得讲得很对，就是香港人啊，好处是守规矩，但是呢，容易出现的弊端是教条。有的时候你忘记了规矩的目的，你的生活，你在公司里工作是为了做出好的节目，而不是为了遵守规矩不犯错误。我现在觉得有的香港公司不够进取，做不出好的大的事情来，跟他这一点有关系。就是每一个流水线上的工作人员，他不管最后我们这件事儿干得好还是坏，我没犯错就行，错他犯错，我可以投诉他。你知道吗？每个人满足于自己不犯错误，哎，严守规矩，甚至别人，甚至有的时候说实在的，你在香港，咱这个现在这个经济要往前走，有的时候甚至要超越规矩，就是商机多变呢。有的时候不能这么教条的，去年按照去年的预算做我们今天的节目吗？那突然有了一个事情，马上要现场直播，就要去现场直播，其他一切的问题应该有别的应急机制来处理，你知道吗？现在我就觉得有的香港同事，我不得不，当然我也有很多缺点，但是我有时候不得不提出他，就是说哎，这个打工仔啊，你是打工啊，实际你应该知道目的还是为了大家要把事儿做好，而不是为了守规矩不犯错拿这份工资，这两件事是有区别的。因为价值观太分歧，所以就守规矩。因为香港是个港口，这个我观察是很久了，就是说你刚才讲这个事情哈，我因为什么叫做好，
有各种不同的标准，有台湾的标准、美国的标准、大陆的标准，就各种各样不同的标准。这个港口呢，价值观很多，比方大学里来讲，什么叫好的学术？你就有各种不同的标准，有台大的标准，有北大的标准，有美国的标准，他就只能靠一个规矩，他就定下一个东西，你们大家不要争，照着这个规矩。其实呢，有很多照着规矩出来的东西，谁都知道不怎么样。你照的好，评的很好的东西，可能看都没人看，但是没关系，因为什么公平嘛，就香港就是做到这样。开车为例呢，我的最大的感受就是说，香港跟财产跟这个观念完全一样，就是我在这条线，那这条线就是我的，他不会让别人的。但你要进入那条线呢，你就要等很久，对不对？你打了灯，等到完全没车了，你才可以进入。在美国呢，他在欧洲一些地方他是这样，就是说他一看到你有人要进来，他就让你进来。他的一个心理是什么？我也有这样的时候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尽量。所以你我到那边开车，我就发现很好拐弯呐、啊，一打灯人家就让你了，对不对？他们说，当你感到很开心的时候，说不定你已经不大守规矩了。他当然了，在上海开车的话呢，你得呛啊，你根本不用管别人的。这个有的港人啊，个别港人，我发现啊，他也是这个南方，就广东这边的人呐、啊，有时候有一种这个倔性，就是他也很有意思，他跟你没完。你比如说，我有一次开车，当然我在香港也是马路杀手是吧？我给他开车就有点该不该并道，犹犹豫豫一下，好像哎。让另外一个香港司机的车受了影响，慌一下，他可能受了影响，他生气了。生气了之后，你知道吗？他自己的事儿也不办了，他一直堵在我的前面。我往左边，他往左边，但是他也不下车，他也不跟你，他就是要搞你，你知道吗？他就是跟你就斗气。我这个不是在内地更多吗？我觉得在这种情况开斗气车是吧？你刚才那个打架的场面就看到过了。对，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所以咱们最后还得把话题归结到这个王城公园篮球场这事儿，最后公安有结论了。就是经过调解，大爷大妈跟这个篮球少年啊，在自愿的基础上达成了调解这个协议。但是呢，更多的网友不买账，有的人就说呀，要敬老啊，年轻人怎么能得让着老人呢？但是更多的网友不买账，的提出一个啊，就是说在篮球场上跳广场舞还有理了，说这个老尊重老年人，应该尊重他的行为，而不是他的年龄。不过近年来啊，净出这么一些事儿，比如说老大爷在公共汽车上，那小姑娘不认座，老大爷大耳瓜子就扇上去了。就是广场舞呢，是一个特产，是我们现在的一个软实力啊，是跟特殊年代有关的。你仔细想想，民国的时候没有广场舞的吧？对不对？其实广场舞这一代人呢、啊，其实是我是觉得是经历这个能量守恒定律，因为这一代人在年轻的时候啊。没有那么多机会跳 disco， 也没有那么多机会随便啪啪啪，所以精力储存下来了。哎，所以现在到了这个时代哈、啊，释放，它要释放。不过我倒是想请教家辉，香港就是咱们认为比较有秩序的地方啊，但是也是僧多粥少啊，那么多人这么点小地方，那他的这种公共球场、公共体育场，会发生这种冲突吗？曾有冲突，甚至后来有那个古惑仔，每一部古惑仔的电影都是从篮球场斩人，对，都是斩人冲突开始了。但是没有有了冲突之后，就会组织起来，大家动员起来，就变成一个帮派嘛。可是这种情况呢，通常比较小，因为香港都有管理员在那边。在你打起来以前呢，投诉嘛，你刚不是说投诉嘛，马上投诉，马上来制止。而且香港的比较大叔大妈火气没有这么大吧？而且你看电影也知道，香港人通常没有那么快出手了，总是要骂个5分钟、20分钟。那不是上海人吗？就是上海人是骂什么干干干米杨子，香港人就急着骂
面，对，互相什么什么什么，又凶了，灯也凶了十分钟。但是你比如说一个公共篮球场，啊、香港的这么紧张，嗯，公民都可以去玩的话怎么办？没有，通常就是很奇怪，有些就在你心中，基本上看篮球场就打篮球，虽然偶尔会有人打羽毛球，可是看到有人打篮球，他就不会有人在那里跳舞。对，有时候会制止，不用管了，你制止会自我管理、哦，那个才是重要。咱们是这个公共搭台，群众唱戏啊。潍柴动力，凤凰大事业，他们是仓皇闯入异国的国民党军队，却不曾想到踏上别国的时刻，竟然是更加痛苦的开始。无限江山，别时容易见时难。他们为谁而战？他们的牺牲又祭奠了谁？逐迹孤悬，国军残余部队境外记事。星期一至五，凤凰卫视中文台。将旗帜都振飞，我的香港。立场人人都有，您站得稳吗？建功立干不干？到底户籍制度怎么改？地区局势看好，看新冷战就在我们这里吗？金融危机，中国元首赞成反对，您的看法呢？事关你我，没有人是孤岛，亮出独立意见，拥抱多元声音，独立一壶一席谈，星期六凤凰卫视中文台。无论平坦或是曲折，多少人就有多少赛道，一土一期间阅历人生风景，冷暖同行，一起为生命努力。冷暖人生。